12月30号，武汉市卫生健康委发布关于做好不明原因肺炎救治工作的紧急通知。麻烦给个好评。武汉市部分医疗机构陆续出现不明原因肺炎病人。通知要求各医疗机构要及时追踪统计救治情况，并按要求及时上。安静。排队好几个了。怎么能拿不拿？房东男子，你会有时间过来的啊？谢谢啊。文主任，病人的脸颊、脖子跟手臂都紫了，眼饱和也低。今天同样症状来了4个病人，马上向院长报告。马上通知国科室开会。看这一胸片，双肺呈现出毛玻璃状，都很类似。有些患者的神志仍然是清楚的，我问了他们，他们来自不同的小区，病人之间没有共同暴露史。我们给他们做了咽拭子检测，阴性，没查到病毒。还有刚才还有几家医院呢，都打电话过来要往我们这里转病人，我们就不接了吧。姚姐，有几多接几多。另外马上通知下去，由现在开始所有进入病区的人员要做好二级防护。我们要尽快把病房腾出来， ICU 也要改造一下。另外我们的医疗设备严重不足，人手也是问题。你到我办公室来。好的，院长。学点好。专家组认为，本次不明原因的病毒性肺炎病例的病原体初步判断为新型冠状病毒。尽量快点。你说，哎，老张啊，肺炎病人都送你这儿吧？对对，病人都送过来，都送到我这里来。这我是怎么过来？老张，小心点啊！这么急，怎么了？他后面还有2组人，你小心点。走，等我们。哎，老刘啊，哎，先给你借一点防护用品。我找人给你送一些，我们也不多。好，谢谢你啊。放松放松，慢慢呼吸。顶多放5毫升，准备撤走。八道吃。林场馆，插管能帮助病人的肺被动呼吸，提升血液中的氧饱和度，就看他的肺能不能支持得住了。
有的妈妈和九床的病人昨天晚上刚走。从武汉不明原因病毒性肺炎病例中检测到的新型冠状病毒基因序列信息，这对其他国家开发特定诊断工具具有重要意义。对于中国针对这种新型冠状病毒的调查和在武汉实施的应对措施，世卫组织表示其质量是能够保证的。赶紧将本皮油给我上上，我这边是 ICU 的赵先生，尽可能给我多准备点氧气瓶过来。院长，现在吸氧的人太多了，已经远远超过咱们设计的容量了。马上联系厂家扩容，马上。快点快点快点，坐在这个，你坐在那边那个。深呼吸深呼吸。但是现在马上春节了。喂老公，我最近觉得有点气喘。你要加钱噻，多加钱这个道，重伤之下必有勇夫。你这个设备改造好了之前，氧气瓶必须重装供应。张院长，院长，哎，等一下，现在咱们医院的清洁工和护工都跑了一大半了。我干了，我干了，好了，我一会儿就回来了，我不干了，我一会儿就回来了。喂，喂，老公啊，全武汉市都找不到氧气瓶，我也好，我给你打过来。我不想听你说这些没得用的话，那全是借口。我的病人要是因为缺氧憋死了，老子全都摔到你的头上。院长，虽然张院长现在氧气太贵了，这边该砍价还是要砍价的。马上召开全员大会。我得跟院长说，氧气还没解决，今天又多收了二十几个病人。万一这病控制不住了，这1000多万武汉人的命就不要了。早知道这个结果，还不如跟别人一样跑出去。这说的什么屁话？什么叫屁话？辛主任，你麻醉科先上啊。什么麻醉科？所有科都得上。走吧，院长来了。没事，赶紧坐吧，马上开会。那我知道。哎，院长，咱们医院不能再接受病人了。改造 ICU 的费用远远超出预算，已经扛不住了。姚姐，急速扩大病区。有几多接几多。哦，我们开会啊。我们是一家小的传染病医院，但是我们接收了第一批肺炎的病人。从今天起，行政部门的所有人做好防护，跟我去清理垃圾。党员同志24小时待命，你遇到的时候是没样说的，你现在就没样子做。有人说我兑现不了，我要走。可以，你走了就永远没回来。同志们呐、啊，为了保护我们的城市，保卫我们的国家，保护我们的亲人，在座的各位都是责无旁贷。来跟大家汇报一下，党和国家给我们派来的支援的医疗队，还有专家走，还有大批的物资，马上就到了。根据上级指示，我们在我们的医院里改建了2个 ICU 病区。但问题来了，这个改建的病区里头的医护人员人手严重的不够，需要各个科室的支援。这个除了怀了孕的和其他严重疾病的人员，不能上一线。其他的，希望大家踊跃的报名。我报名。我报名，我报名，我报名，我报名。
所有的床单被褥安排好。好，带大家熟悉一下环境，通知药剂科所有的药品安排好，数量合适，有问题告诉我。今天凌晨，武汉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指挥部发布第一号通告。通告称，为全力做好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有效切断病毒传播途径，坚决遏制疫情蔓延势头。院长，病人实在太多了，您看咱们还收吗？就这个院子。你坐底了，站了。咱们医院又多了两个医护人员感染。你听我说啊，现在病人蛮多，马上调集行政人员来跟我维持秩序。我先去挂个号，你小心点。你等我，嗯，别乱跑啊！听我说，做检查的去那边照 CT 化学。哎哎哎，这晕倒了，晕倒了！文主任，文主任，请尽快到 ICU， 马上过来。我老婆怀孕了，先去排队，先去看一下。找个人少的地方先去。没人了。你们太多了，你帮我看看吧。请你冷静，闹事是吧？请你先去排。你们他妈算什么医生啊？见死不救，那他妈两个人呢？你干什么？我老婆怀孕了。这些人昨天晚上就来排队了，你告诉我，那他们当中哪一个换你老婆？回家隔离安全一点。喂，胡医生，武汉疫情严重，晚上就出发，马上去帮忙。这么急吗？对，你尽量都带防护用品过去。好好，我知道了。陶俊啊，而家武汉知咩环境，所以特别要注意个人安全同埋个人嘅保护。小心啊，陶主任。哎呀，老师你放心啦，最多两个礼拜我哋翻嚟啦，唔使担心。好，翻嚟一个都唔少得。嚟啊！出发之前，大家认真合照。嚟，广义医院加油！恭喜发财啊！赚多啲啊！拜拜！大家咁话，赚多啲。老板，我要只烧鹅，加多只髀，呢只唔该。好嘅，收到。多谢啊，身体健康啊！一只油鸡打包，唔该，老板啊。这是一个重要的商业枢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建筑风格。现在，哎，他踢我了，他在动。哎，我看看。我听听，哎呀，他也踢我了，是吗？要听话，不准欺负妈妈，听到没有？嗯，我呢？嗯，马上好了。要把他生下来，一定。嗯。女士医生，这个时候去是应该的，可也不能逞英雄，要注意安全，知道吗？知道了，知道了，我答应你，别哭了，早点回来。我
先要给全国所有的白衣天使，尤其我爷爷奶奶想吃。你明天几点走啊？今天晚上走。是，不可以不弘毅，任重而道远。为国为民，是为大孝。这杯酒，给你壮行。爸，马上就大年初一了，过年好。对，过年好。过年好。儿子，你是我们的骄傲，家里边你就放心吧。宝宝，你要吃什么？吃虾。你留在医院，妈妈不反对啊，但是你一定要答应我，千万不能去那些危险的地方。知道了，知道了。哎，你现在还只是一个住院医，别继续瞎往前冲。你放心啊，我留在普通病房，没事的。阿姨，阿姨过年好。来来来，跟阿姨打招呼，阿姨打招呼。哎呀，过年好，过年好。孩子们，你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啊，一定要保护好自己啊。哎，放心，阿姨。哎，这样，阿姨，挂了，挂了，吃饭了。哎，你少吃点泡面吧，吃饺子了。你留点肚子啊。来，是的。一个与幸福有关的愿。病人来了，我们赶紧把防护服穿上。真是，这不行啊，这个绝对不行，将就不行。院长，院长，我们这边防护服质量不行，怎么办？你莫样搞的噻，你哪里搞的防护服噻？先别穿了，先别穿了，先等一下，等一下。你找死人，到高速路口去抢，抢你也得给我抢过来。不不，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文主任的新病区需要大量防护服，后勤科马上派人去别的医院去借防护服。院长，您说，你现在马上过去，通知前头，先不要接收病人。明白，快点，快点去。停一下，停一下，不接收，不接收，先等一下。大家安静，等我们一下。安静，安静。您等候，回去吧，进去。院长，如果没有新的防护服怎么办？防护服备好。文婷，文婷，你们听到？如果防护服有问题，病区可以暂停接收病人，所有责任我来承担。院长，我们从第一医院借来防护服了，现在拿过来。好，谢谢你们。收到，谢谢你们。我们也借来了防护服，马上到。我兵区局医文婷，文婷，马上接收新的防护设备。我们用最快的速度准备好接病人，谢谢。来，脱掉的抬身，再脱下，脱掉的统一放在一个地方。不脱掉了。收病人，收病人，快！哦，对，等到同志了。文婷，病人来了，准备收病人。开始收病人。别退，一个跟一个。过去帮忙。我的妈！哎，你干什么？快用盐水漱口。
秩序。没事的，我在。是的，今天辛苦了。不是，不要这样吧。咱穿这个衣服，不就得干这个活吗？我不穿了行吗？我从去年12月底一直到现在，我就没回过家。我多久没见着我爸我妈了？你看我手，你看我的脸，你看看我的脸，你看看周围人的脸，周围人的手，哪个跟你不一样？哪个不是从那个时候到现在都没回过家的？谁愿意啊？你再看看外面的病人，他们吐了，他们愿意啊？他们生病了。我们不管他们，谁管他们？我们得对得起自己这身衣服，知不知道？他爸爸也感染了，没床。我们先走了，该交班了。你们再休息会儿吧。那里面那些人怎么办呀？走了。
现在是真的没有病床了。说现在是什么症状？张院长，帮一个忙。你那边有床吗？那里还有床位吗？我这里都聚满了，我帮你想想办法。院长，院长，卫健委要你马上过去，有个紧急会议。最近觉得有点气喘，所以就去做了个核酸。老刘，你哪里还有没有病床？我这边都塞满病人，连加床都没有。你那边不是已经改造了一个新的 ICU 吗？你还要病床干什么？那好，我再问一下其他医院吧。人都到门口了，我现在快接啊！你准备一下，我们就开个会碰一下啊！来了，哎，张院长，来了呀！院长，给您介绍一下，这是广州来的陶主任。啊，陶主任好。这是上海来的吴主任。吴主任好。啊，我是这个医院的院长，我叫张景玉。张院长，哎，特许时期，哦，哦。哎呀，总算把你们盼来了！你们这个时候来武汉援助我们，那就是雪中送炭呐！啊，我们卫健委的领导已经指示了，我们新改造的 ICU 我就交给你们了。嗯，不能休息了，实在是抱歉。嗯，二位要马上工作，你安排一下。好的，院长，您放心啊。好。哎，你在哪里啊？这边请。好。哎，好好。哎，我过来找你啊。哎，大家小心一下，让一下啊。你听我说，你听我说，家床都没了，听明白了吗？别往这儿送了，一个病人都收不进去了。这是我们改造后的 ICU 病房，现在都已经满了，没有病床了。对不起，病人都收不进来了。笨手笨脚。这边是我们的护士站。给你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麻醉科的主任医师辛卫。麻醉科的。麻醉科怎么了？没事吧？吴春光，上海援鄂的。你好。不光麻醉科，皮肤科、五官科都来了，就是这么个情况，病人都在这儿了。医生，那是二层病人血压降的太厉害了，你先看看啊。一毫升升压药已经上了，准备中心静脉穿刺。好。哎哎，慢点。哎哎，等一下。单振平，电瓶不够了，不够也得带。幸福的行。哎，你好，你好。啊，张先生，我是特意从广州过来为你服务的，你可以叫我小陶啊，有我在，你放心，好不好？好好好，哎，放心啊，放心。哦，医生，医生，张先生不好了。一号科心脏迅速进出。准备出站，电池150加，准备完毕。学员离床，准备插管，把输液接上。好。大家不要着急，先检查仪器。只是暂时停电了，没事没事，一会儿就来电了。现在只是暂时停电，你别激动，我们只是暂时停电。冷静一点，冷静一点，听我说，听我说，你现在越紧张，呼吸也不顺畅。有人怎么办吗 ？ICU 停电了，赶紧通知总务科。医院都能停电，搞什么？来来来来来，给我！他妈的，你搞的么事啥？你马上解决，没有停电的区域，马上到 ICU 支援。停！
快！我们是来帮忙的，哪里需要人手？这里。好，来了。然后那边，那边还要加氧气哈，还有那边的那个插管，你给我去看一下，不要紧张，马上就来电了。小杨医生，哎，加一氧饱和不行了，病人需要插管。是的。没关系啊，不要反抗。保静。看什么看？快插呀！插呀！插了你个跑开仔！过来，贴顶膜泵。文主任，好，顶膜泵。巴导师，控制。注意安全！注意安全！注意安全！管子不要动！哎，这拉住你，快点拉！过来。快看那氧气瓶，没事，没事。来，时间接快。好的，好的，知道。蛟龙，来来来来来来，脚力地震快一点，人命关天呐！仪器负荷严重，马上换第二套供电系统。哪个支援队刚来，就曲线折中情况，别个这么砍我们。医生。六床病人来来来，换手换手，医生快来看一下六床。来来来，接手。好，我来。什么情况？血压很低。脉压差怎么这么大？他之前受过胸外伤，查出来有心包积液。把超声推过来。好。普通水肿。准备切开手套。好的。准备心包穿刺针。没有。中心静脉穿刺包。有，现在去拿。这个时候必须抽出过多的心包积液，否则积液会压迫心脏，影响心脏的跳动和供血，严重的时候会出现休克，危及生命，记住了吗？记住了。切开，就是切开病人颈段气管，放入气管套管，马上建立人工呼吸道，让病人能够呼吸。把氧能都加大。抢救多久了？30分钟了。晚上21:38，抢救无效，宣告死亡。
位专家，我想晓得这些病人为么是救不活。为什么？因为这个病根本就没药可医，咱们对这个病了解的实在是太少，没特效药，只能是对症治疗，哪出了问题就治哪，尽最大能力帮助患者提高免疫力，争取机会。新冠病毒就像个疯子一样，拿着枪在病人身上东一枪西一枪的乱开，咱们只能被动防御。我认为尽早插管是有可能降低病死率的，关口前移，尽早插管。陶主任，你那天那个死掉的病人管插的也不晚，这怎么解释？病人插管气道开放，病房里有各种细菌，很容易感染，那个病人就是死于多重耐药菌感染。不插管有些病人还能扛过去，一插很多病人缺氧严重，只有早插管提高氧饱和度，才能保持各个器官的功能性，病人才有机会恢复。插管不是病人单方面的事儿，我们进入污染区就不敢出来，为什么？我们在里面六个小时，口罩都湿透了，防护作用大大降低，我们还要离得那么近给病人插管，一旦发生医护人员感染，我们怎么跟他们的家人交代？插了就得打麻药，一直躺在病床上，深度昏迷，就这样你还不能保证能把人给救回来。最近每天都在想，我到底有没有资格做一个医生。我就不藏到掖到了，你们这些专家应该拿出点真本事，结果呢，死亡率一直在上升。我很认同张院长刚才说的话，真的，这家小医院真的不行，要氧气没有氧气， ICU 都能停电，医生连插管都不敢。疫情初期的时候，张院长你自己说过的，来来来，病人都到这里来。那个时候你们医院有没有考虑过你们的业务能力能不能搞得定啊？他妈的，老子医院的能力没有问题，你站到。好，我给你保证，以后绝不停电，氧气充足的供应。但是你能给我保证把病人的死亡率降下来吗？我不管你是从哪里来的，你的医院名气有几大，你是几大的专家，你发表了多少的论文，但是你最起码要有一个职业医生应有的素质。我最看不上那些遇到点挫折就丧失斗志、灰头土脸的样子。同志们呐，患者的死亡率一直降不下来，作为医生的我们却手手无策。我的心里很难过，我想在座的各位也有同样的感受。你叫小杨，请你吃烧鹅，但你要答应我一件事情，从明天开始离开 ICU， 我们没有时间犯错误了，听明白了吗？重点关注一下，昨天农历正月初一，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务委员会就防控当前疫情专门召开的重要会议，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主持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你把电话给他，
听话，让奶奶省点心好吗？说话呀。当然不会了。我和爸爸忙完这阵就回来了，我保证，真的。别哭啊，妈妈要工作了。这怎么一听，真够凑的。我女儿也经常这样。放松，你搭错了五号客。22层病人情况不好，快来人呐！我在。主任，他今天早上凝血功能不好。准备肾上腺素进退。15层，这边15层不好，快来人抢救！肾上腺素进退。一定要顶住啊！这是一个新入院的尿毒症患者，他已经一个星期都没有透析了。血甲查了吗？血甲已经查过了。哎，地址查出来了，血甲正常。我们核糖酸钙和碳酸氢的哈。说，我在隔离病房怎么了？我想下去上厕所了。马上过来。哎，不出来，不出来。怎么回事？吐出来，别往下咽，吐出来。张嘴，吐。心跳停了，准备抢救车。右侧气胸，先紧急抽气。给气。双向肺同步，电。有些咳嗽，还有点喘不上气，不晓得是不是也被感染了。温主任，
晓得你们现在还有没得床位。换句人莫忘了你还有外地在我这儿。住不进医院，在各个医院跑来跑去，没病的被感染，轻症拖成重症，很多家庭没有条件自我隔离，传染给家人。避免以上情况，要找到病人，把重症病例集中到定点医疗机构进行救治。国家正在不断完善诊疗方案和防控方案，住户很多，不要漏掉了。救援电话等你。从这边这个楼开始。这七天有去过什么地方吗？没有。没去过来？没有。帮他测下体温。来，小朋友，大爷测下体温。卫健委将从全国各地调派医疗队，与其说是调派啊，不如说是各位在全国的战友们、同行们带着器材和防护物资，尽全力来支援湖北和武汉。武汉加油！尽快增加新病区。一张病床关系的不是一个病人，而是一个家庭，是整个社会的稳定。给东西，要人有人，国家可以把家底儿都拿出来，但是有一个要求，必须把病人放在第一位。拍个照，拍个照，来呀，哎，把脸露出来吧，来呀，耶，姑娘们加油，辛苦了，很美，谢谢，戴口罩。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主持召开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务委员会会议，对加强疫情防控作出了全面部署，成立了中央应对疫情工作领导小组，统一领导，统一指挥，分类指导各地做好疫情防控工作。爷爷，爸爸是不是回来了？中国政府始终本着公开、透明、负责任的态度，及时向国内外发布疫情信息，积极回应各方关切，加强与国际社会合作。你好，我们是流调组的，请问你有咳嗽和呼吸困难的症状吗？现在是有床位了吗？赶紧收拾收拾，我们去医院。等一下，你家有几口人？就我和我老公，他在医院工作，不在家。行，赶紧收拾去。让我送他去，我会把他送到医院的。你别出来了。进来，
哎，你敢偷偷接蛋回来，饶不了你啊！我不会的。等我们回家。哎，知道了。好了，快走吧。我在家等你和孩子。张院长，希望你能捐取你母亲的遗体，做病理解剖。你早就把你的小孩，让你给我治死了，你是不问去，你妈死了，你也拿我去治你妈。张院长，我又少不了一块肉。万一我要是治不好的话，你可以用我的身体做研究啊。你看你看，你又这个样子说话。老婆，积极治疗啊。你先工作，快了。喂，唐医生，赵继兴氧保低至89%。我马上过来，你们插管。还插？插？我不但要插，老子还给他拔管，让他活蹦乱跳的离开这个鬼地方。走啊！我刚要给我老婆打个电话。哎呀，打个屁呀、啊！我不要这个。哎，你氧化才92，不吸氧，肚子里宝宝会缺氧的。看，我给你看看，可以暂时不用药。好的。你就是那个不愿意救我的医生。我可以换个医生吗？没有别的医生了，宝宝好的啊。世界卫生组织说明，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已构成国际关注的突发公共卫生事件。现在就等他们派出专家和我们的专家一起调查了，关键是看调查报告，看他们会不会对其他国家发出的中国贸易旅行的警告。武汉甚至是湖北都已经停摆了，国家已经付出了难以想象的代价。来了也好，眼见为实。好好吸气，插管。好，来放松。
氧饱和度还是上不去，把氧浓度加大。我想帮小文上 ECMO。 到标准就上，你这个时候把我们所有人都找到这儿来，这有什么好讨论的？如果效果理想，我希望能给他做剖宫产，帮孕妇把孩子生下来。给一个上了 ECMO 的患新冠肺炎的孕妇做剖宫产，帮他生咯，小孩子生出来对母亲也好啊。小文现在整个的心肺负担很重，孩子生出来也可以减轻他的压力啊。我同意。我反对。就算 ECMO 上的还不错，送到手术室，以他现在的生命体征，能不能扛得住我给的麻药都是一回事儿。万一在台上出了事儿，责任谁来担？是我麻醉科。可是再拖下去，他就会因为出血感染，胎儿随时死在宫内。我不同意剖宫产，万一我们处理不当，一尸两命，责任重大。我听明白了，就是说呢，这么拖下去，小文挂掉以后，只是多了一个新冠的死亡病例。那如果我们帮忙的话，我们就要背锅了。什么叫你们背锅呀？出了人命，谁都得背这个锅。哎，还有咱们是传染病专科医院，妇产专家得从外院请，这个时候谁愿意来跟咱们冒这个风险？社区的买菜群，然后过两天会有人过来送菜。哦，对了，我在电视上看见你们医院了，但我找了半天都没找到你在哪儿。下次再有这种机会的时候，你能不能往前站一站啊？那行，那你就那个放心的工作吧，然后这边爷爷奶奶什么的我都会照顾好的。妈妈，我爱你哦，你是最棒的医生。第一责任人，医院会受到通报批评，医院的声誉会受到极大的影响。我就是想让病人的生活能够朝着他原定的方向往前走。疫情总会过去，日子还要过下去。我晓得了。我们为什么要给小文做 ECMO？ 因为病人的肺部被病毒感染，没有氧合功能，导致全身缺氧。那为什么说 ECMO 是救治新冠病人的最佳工具？因为它可以替代丧失了功能的肺。做完所有准备工作之后，分别从股静脉和颈内静脉置入管道。ECMO 把病人血液从股静脉抽出之后，通过体外人工膜肺吸收氧气，排出二氧化碳，再从颈内静脉输送回病人体内，病人的缺氧会立即改善。ECMO 的英文全称叫什么？你说，叫什么？上网查喽。产妇的情况我们研究过了。上了 ECMO 稳定下来，我们就给他做剖宫产。黄主任呐，我代表即将取生的阿们，谢谢你。没办法，疫情期间什么都能停，生孩子停不了。任何责任我们一起承担。谢谢。穿到动脉了，这个孕妇的血管很细，颈动脉又近。我去拿超声。这小子好像开窍了，你换到我这边来做，我帮你按住。你来做吧。好。
小心麻醉。85了，胎儿心率太低了，送到手术室再做术前准备恐怕就来不及了。皇尊，我看是不是不要转了，就在这里生。行，可以开始了。不是只能晚上打电话吗？当妈妈真的老不容易啊。到底怎么了？我还弄现在弄还弄吧。你好，孩子检测结果出来了，是阴性。谢谢谢谢。小文现在状态也挺稳定的。对了，上次对不起，我太着急了。然后那个医药费我会不用，治疗费和生孩子的费用国家都包了。谢谢谢谢谢谢。这里这里这里那么多人来武汉拼命了。
不就是为了这一刻吗？我的生命在倒计时，这个小娃的生命才刚刚开始。以后啊，那天我的态度不好，我给你道个歉。几天没睡觉了，来破个例，提下神。你嘴到底怎么了？渐冻症。刚开始的时候，我这个腿就不利索，我还以为是累到了。确诊的那天，我的老婆哭了一整天呢，我也流泪了。这个病他妈的烦人，再过15年，不能自己走路了，不能自己吃饭，不能说话，就是个植物人。对不起，我就是怕你的这个反应，所以我才没有跟大家说。我宁愿别个跟我说，这个人他妈的太可恶了，我一定要干过他，我一定要赢他。那你为什么要告诉我？你从来的时候你就存了这个心呢。还是稳定。嗯，我们要尽力满足病人所有的需要，要细心照顾他们。都准备好了。我刚才你来了。拿住，平时练得再好没有用的，关键时刻不敢插，病人就死定了。这个伙食还是不行，营养不够。早饭要有2个鸡蛋吃，病人有足够的营养，才能有抵抗力对抗病毒。插了，他才有机会活命。放松一点。那个小啊，进步的蛮快嘛，死亡率还是在往上升，我们一定要找到突破口，把死亡率降下来。这个老人家已经82岁了，又有高血压、糖尿病各种基础病，你们一定要随时监测他的各项数值。好，放心吧，主任。很标准，不错啊。60岁以上的患者，本来他们自身就有很多的基础病，像冠心病、糖尿病、高血压等等等等。这些患者送到医院来以后，很多人会出现呼吸衰竭，这对我们的治疗来说是很有难度的。你们的护理达到标准了吗？达到了。我们通常会采取气道开放，但是随着感染的加重，有些人会出现休克，有些人会出现急性肾功能衰竭，还有凝血功能障碍。换言之，新冠患者其实是死于多器官衰竭。插管的时机确认是合适的吗？我认为我们的救治是积极的。我建议你们可以在治疗中结合中医的方法。目前疫情还没有控制住，我们现在的工作不只是降低病死率，还要让病人完全治愈出院。
喂，快递师傅吗？哎，我不接单了。哎，我都说不接了。哎，还是我不好意思，我家里老人有慢性病，药都用完了，宝宝喝的奶粉也都没了，能不能帮我送一单？我多给你小费行不行？家里有老有小的，万一染上了，全家都完蛋了。我出门也很危险啊，我也害怕呀。你找别人吧，啊。右手边这张是张景星入院时候的胸片，左边是今天早上的。伤胃炎症吸收了很多呀。不仅如此，他的氧合指数这几天也不错，今天早上已经过了300。我想给他把关。嗯？老张，我们要给你把管喽，放松一点啊。帮他吸痰。好的。这次拔管要是成功了，那就是我们抗击新冠肺炎以来全武汉的第一例。咳两声我听一听。老张，咳两声我听一听啊。老张，老张，可以咳，可以咳，来来来，可以咳啊。呼吸啊，老张，呼吸。好吃，咱俩一伙的。行，院长说要多少有多少，你吃完再给你拿。好好好。陈燕，这您吃啊，慢慢吃。你看，这还有呢，别急。老三，这几天指标都不错，再过几天你就可以回家陪老婆孩子吃饭了。是的，我们都是最棒的，啊。查体温了，正常吗？正常。哎，这儿这儿这儿，你往后退，往后退。啊，奶粉我给你灌了。好好好。再往后一点。啊，谢谢谢谢谢谢，哎，太感谢了啊！谢谢，再见。注意安全啊！你的重量好啊。谢谢谢谢谢谢。拿好了啊。啊，谢谢谢谢。阿姨，菜盒要到了，给你放哪儿啊？哦，这房来的呀，斜着点，就这个了。哎，孩子出生了，孙女们，我孩子出生了。咱们开会过了，请大家喝酒。好，我们一定会战胜疫情的。加油！加油！张继兴于2:16死于心梗。老三，再过几天你就可以回家陪老婆孩子吃饭了。是的，我们都是最棒的，啊。
都走了。还是我来吧。罗二九是张景新的家属，谢谢。哎，马老师，你是张继兴和赵汝珍的女儿张晓峰吧？这些是你爸爸妈妈的东西。如果你想找人说话，可以给我打电话。什么时候都可以。第二天写了两封遗书，一封给我太太，一封给我女儿。我把给我女儿的那封遗书给了张继兴的女儿，这不算骗吧？因为全天下的爸爸都一样，爸爸爱你，爸爸希望你能够健康成长。给李太太那封遗书让我看看啊。他要的是你，要你平平安安的回去。我想救他们，但是救不过。新冠肺炎的发生发展转归完全不清楚，这肯定影响我们的治疗效果，所以我们想对病亡者的遗体进行医学解剖。当然
则就需要相关人员与冰棒子的家属进行沟通，以求得理解。还是我来吧。我看这一回啊，可以让陶主任可试一下。我爷爷他同意，我不同意。我以为啊，我还能再见我奶奶一面。我的亲人可以见的，我的呢？我奶奶死的时候，居然一个人都没有了。我只要一生病，爸爸妈妈都跟我三个爷爷奶奶说别的。一个病人，我呢从给他扎管到拔管，核酸检测已经转阴了，我以为那就 OK 了，结果还是走了。我错在我认为我一定会赢，可事实是医学的进步是建立在失败上，只有及时的去整理那些死亡病例，调整治疗方案，那么下一个病人才有机会活下去。我知道我这么跟你说这些，对于死者，对于死者家属来说是很不公平的，但这就是事实。我不是你奶奶的主治医师，但是有一点我可以保证，老人家离开的时候绝不是一个人。这件事情不勉强你，反正来到这里以后，我也见了太多的失败了。视频做个证明，我同意。奶奶，对不起，我自作主张，希望你们同意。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十号在北京调研指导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时强调，再接再厉，英勇斗争，以更坚定的信心、更顽强的意志、更果断的措施，紧紧依靠人民群众，坚决把疫情扩散蔓延势头遏制住，坚决打赢疫情防控的人民战争、总体战、阻击战。大家不要着急，慢慢来。每个人都会安排好床位，这里有暖气、热水、洗手间。为了缓解大家的症状，我们还配备了中药汤剂，同时辅助穴位敷贴、食疗等中医组合疗法。大家肯定能很快康复出舱的。哎，辽宁医疗队，周兰。江苏，向南方，大家辛苦了，之后要一起加油啊！一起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封城之后，他从这儿爬出来，走了3小时去见女儿，测试结果他是无症状感染者。哎，停，往前放。停，放。行，马上去找这个快递小哥。收到。来来来，快快快，等着呢。放松。来来。
哎，你回来，你回来，你发烧了？你才发烧了！你再测一次。他发烧了，他发烧了！别动啊！不可能！你冷静一下！我刚刚跑过来的，不可能，没有发烧！冷静一下好吗？冷静一下！秦志刚，你和新冠感染者有过接触，我们要带你回去。不可能！我没有跟他们接触。不要乱动！不要乱动！为了大家的安全，希望你能配合我们。我没有发烧啊！你们肯定是搞错了！我刚跑过来的，我没有跟他们接触。我还得看杜生，我不能被看啊！你们肯定搞错了！这里的护士长，我叫李静，来到这里是可以当家一样，有什么症状及时的告诉。哎，朵朵，叔叔好，这是我们的志愿者朵朵，跟哥哥问好，带哥哥去床位。好，这里的用品都是新的，你可以随意使用。文主任，小文氧合指数超过300，一切生命体征稳定。流浪的人儿啊，心上有了他，千里万里也不回头望。草原最美的花，火红的萨尔朗，火一样热烈，火一样奔放。痴情的人儿啊，心上有了他，有种也不睡觉。怎么突然又不吃药了？他偷了杰的案子被传了，他的老婆现在骂他的。你这事儿简单，到时候我不说，他不说，小孩也不说，你老婆怎么可能知道？你这么年轻，又是轻症，好好休息，配合治疗，很快就可以出舱了。快，看叔叔把药吃了，这是你的任务啊！快起来活动活动吧，看那边。叔叔，您把药吃了吧。来。自由的生活，爱人大海身边，随处是天堂。草原最美的花，火红的萨尔朗，一梦到天涯，遍地是花香。流浪的人儿啊，心上有了他，千里万里也会回头望。草原最美的花，火红的萨尔朗，火一样热烈，火一样。Hello. Oh, right. Oh. Please. 你来了武汉，你可以亲眼看看。How did you convince 10 million people to stay in their homes? 在我们中国人的传统里，强调的就是集体主义和利他精神。1 2 3 4 5 6 7 8 1 2 3 4，来，谁帮你把脉？这抗病毒口服液，一次一支，一天三次，饭后服用。朵朵，你看，这是叔叔刚出生的女儿，可爱吗？可爱。等到时候我们俩病好了，叔叔带你认识他，好不好？好。75，血氧浓度调到100，气泡下到20。氧码多少？心率多少？75，心率124。
通过回来了，高反应是有的。OK， 后面慢慢的检证进吧。好的。张院长，你爱人状况不好，得插管。他的氧活是几多？87。我晓得了。谢谢你哦。张院长，你安排的死吧？你不是封城那天就已经走了吗？是的。哎，那个时候太吓人了，都害怕，跟到就跑了。哦，你们是不是都在骂我？不该接那么多病人呢。哎，怪过。不过现在啊，看到你们都那勇敢，我现在就不怕了，所以我回来了。你做好防护啊。哎，我的老朋友，你肯定能战胜这个病毒，你的身体素质好。你们两个不是约好了，再过几年我的身体不行了，不是你来照顾我吗？你都忘记了，你要是不怪我先走了，以后谁来照顾我的吃喝拉撒？你就认命吧，谁让你这一辈子嫁给我嘞？反正我这辈子我就赖着你了。老婆，我就靠你了。送他去医院有那么多种办法，你为什么选择最笨的一个？乔子，乔子，你能不能帮我个忙？我要去苍岭小区，那个路上啥子车都没得。他已经那样了，走不了太多路了。他看起来很像我。金仔，你有什么想要的跟我说。现在有哪边不舒服吗？难受吗？还是你想喝水？这样躺着不舒服，要摇高一点吗？这个吗？是这个吗？你想家里人了？要手机是吗？这是你的手机。金仔，金仔怎么了？医生说要上这边抢救。床头放低，床头放低，曲诊。来，心率多少？血压多少？心率114，氧合66。来。一毫克进推，心率下降了，准备心脏按压。1、2、3、4、5，氧保多少？氧保按压下来68，继续按压。Thank you.
尽管世界天已黑，依依不舍流着泪，最后一刻是否还有机会，一起走过的伤悲，因为有你更珍贵，长路漫漫一直走不颓废，倔强的身影敢闯过南与北，漫长的风雨依然傲气不撤退，如梦如烟流连人间，仿佛天与地在选择我。天塌了，我要把它生下来。一定是啊，心率下降了，准备心率下降，要听话，不准欺负妈妈，听到没有？我呢？刚给他上了 ECMO， 女儿很快就可以回家了，金仔那边你别太担心。金仔他不听话，我才不会担心呢。真的不上去打个招呼吗？喂，请问这是金师傅电话吗？嗯，哦，是这样的，我一家老小吃的喝的还有邻居用的都是金师傅帮忙送的，这阵子都没联系上他，想问候一下他。哦，我帮你告诉他。那谢谢了。哦哦，金仔，你回来。偷偷接单回来饶不了你啊，你不是答应过我留在家等我跟孩子吗？你还不回来，我们俩母女以后怎么办？仿佛天与地在选择我和你，生死两望，相遇又别离。
只能心痛默默苦逼你，我是真的甘心。院长，小杨啊，你是个职业的医生，又赶上了非常时期，所以我就实话跟你说，你这个手续呢，我们会尽最大的努力。但是你要晓得，环肺的手续风险蛮大，手续成功了，你还要经过很多道难关，抗排异等等，今后的生活会慢慢恢复。啊！哎呦，跟我妈说，对不起。王伯伯，准备给你拔管了啊！坚持一下就过去了，好吧？超过了70岁的病人，在国外就可能不让插管治疗了。王伯伯要是拔管成功，真是奇迹啊！没事，坚持一下啊，坚持一下！来，一二三，没事，张嘴，我先，好，合住了，好样的，好样。舒服了吧？哎，好。多一点，那个透气防火器，瞅一下，感觉怎么样？好。用力，对，就这样，就这样。2月11日0时至24时，新增确诊病例。其中湖北1638例，截至2月15号，全国31个省区市病例68500，新增治愈出院病例1425，连续第13天下降。湖北以外地区新增确诊病例均明显下降，同时也实现了15天连降。除了连降，持续归零。截至18号，新增确诊病例降为个位数。相信我们医护人员。我们一定会让大家尽快康复出院的，大家加油！大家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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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月20日，有28个省区市和新疆生产建设兵团新增确诊病例数，在10例以下或无新增确诊病例。武汉市新增治愈出院病例首次大于新增确诊病例。你能摘下口罩？让我好好的看看你吗？我记住的第一次拥抱都是护士，最后照顾我们的也是护士。我谢谢你们，我谢谢你们。And I just thought it's so important that we recognize that, and to the people of Wuhan, it is recognized. The world's in your debt. When this disease finishes, hopefully we'll have a chance to thank the people of Wuhan for the role that they played in it, because.Many of us, many of people here have suffered, but the people of that city have gone through an extraordinary period, and they're still going through it. And there's so many stories like that in this response. We need to recognize the Wuhan people's contribution. The world owes you. I hope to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represent the world again to thank the Wuhan people. I know that during this pandemic, the Chinese people have contributed a lot. The world should know about the things that China has done. Thank you.谢谢范荣德先生。3月10日下午3点半，
随着最后一批49名患者从红山体育馆走出，这也意味着武汉的最后一家方舱医院正式休舱。就这样躺着，什么都不用想，真幸福。很高兴认识你。中国加油！武汉加油！我国内地首次无新增本土疑似病例，湖北除武汉以外地区已连续13日无新增本土确诊病例。感谢你们呐、啊！你们在最危难的时候，拉了我们一把，终于迎来了今天的胜利。你们每一个人都是超人呐、啊！你们就是拯救地球的英雄啊！感谢你啊，我的兄弟！谢谢你啊！感谢你啊，武汉胜！你保重，中南山原是送我的烧鹅，哪里可能？让杨小杨吃掉了。
好兄弟，我准备出国援外了，常联系。经过武汉和全国援鄂医务人员的共同努力，至4月26日，武汉再院新冠肺炎患者清零。通过向新冠肺炎患者注射康复者恢复期血浆，可令病人体内出现抗体，消灭自身病毒。你白头发多了好多。老婆，感谢你啊。是不是都还好吧？挺好的。金仔在那边。小心点儿，文主任。恢复的挺好的，多亏了你们。嗯。我女儿。哎、你好、啊。你好，你好。抱一抱吧。哎、好。睡得可香了啊。嗯、哎。好乖呀、啊。他在笑。他在笑。睡得真香，你叫什么名字？告诉我阿姨，我们现在还没有名字呢，但是我有一个小名叫乐乐，因为我爸爸妈妈希望我快快乐乐的，是不是呀？乐乐，小妹，文主任，谢谢你，我们一家子谢谢你，谢谢。乐乐，要谢谢文婷阿姨。你请终回国去，日子还要过下去。今年快点过去，明年会是个好年，明年的这个樱花呀会比今年开得更旺盛。
在心里手牵手，我们不怕跨越风雨中，谢谢你的坚守，扛起明天每一个等候。武汉是能够过关的，武汉本来就是一个很英雄的城市。你的手托起了生命，你用爱，心和心就是一座城。我期待最好的黎明，我祈祷看到身边每一个笑容。我相信这世界总会更好的，也相信心存感恩的每个人留下来，有温暖希望就存在。你信着永无畏惧，至今灵魂在心里手牵手，我们不怕跨越风雨中，谢谢你的坚守，扛起明天每一个等候。在心里手牵手，我们不怕的风雨经过等我们相见，你微笑仰望着天，我们一起种下心愿，等花开等它实现，该流的泪还是划过你的脸，我始终在你身边，说好要一起走很远，努力让未来鲜艳，在爱面前需要什么字眼，对你的承诺我一定实现，真正的爱不需要有太多语言，有些感动就放在心里面，在爱面前需要什么字眼，付出的瞬间也就是永远，每天你希望又在靠近了一点，守护家园是最美画面。我们为爱奉献，为梦改变。